大家好，我是蔡G。话说前阵子 NFT 大行其道，经常都可以看到某某艺人又或者某某 YouTuber 推出 NFT 然后大卖的新闻。不瞒大家说，就连我这种三流 YouTuber 也有 NFT 公司跟我招手合作，说什么都不用管也能躺赚几百万。虽然说名人推出 NFT 确实是一个吸金的好办法，但一个不小心也有可能像今天要说的这对情侣一样，因为一次的 NFT 活动就从香港一线 YouTuber 变到人人喊打，身败名裂。对不起，先来介绍一下这次出事的频道阿后 TV。 频道最初由森里创立，森里17岁出道，成为网络饶舌歌手，自填自唱，创作了不少讽刺时弊的歌曲。例如早在2012年，有中国学者骂香港人是狗，他就创作了一首《重黄反击》。2013年他又创作了《超魔塔》，讽刺手游《神魔之塔》的抄袭事件。而森里的 MV 也捧红了他的前女友，台湾的观众是不是觉得有点眼熟呢？因为森里的前女友就是现在群人的成员尼克的老婆 Ashley 了。2016年开始，森里正式转型当 YouTuber。 刚开始影片的主要内容是背着一只充气娃娃到处逛街吃饭，虽然无厘头，但也因为够特别够大胆，成功让他打响了知名度。但后期叫了现在的女朋友 Creamy 之后， Creamy 就取代了充气娃娃的位置，主要拍两个人的日常生活和各种挑战。当中最有名的题材应该就是巨大化和猎食挑战了。顾名思义，巨大化就是把原本小的东西巨大化，例如巨大化热狗、巨大化蛋挞和巨大化甜甜圈。至于猎食挑战，就是专挑一些被网民公认难吃的餐厅，去看看他们的食物是不是真的那么难吃。除此之外，森里和 Creamy 也很支持本土小店，经常会光顾小店帮他们免费宣传。话说大家有没有发现，每支影片的说图森里都是张着嘴巴的呢？这不是因为他的下巴脱臼了，而是因为他相信张着嘴可以给他招财。真的惨了，你说这些我的好像很埋了。这一招好像还真的有点用。他们频道的影片平均有30万的点阅率，而且每次办线下活动卖周边，来排队的观众也都非常多，所以绝对称得上是香港的一线 YouTuber。 可是接下来的发展估计真的会让森里掉下巴了。2022年5月24号，森里和 Creamy 在频道发布了名为《日新元宇宙》正式发表的影片，宣布将会推出3000张由森里亲手画的 NFT。 从影片最初的留言可以看到，绝大部分观众的反应都是正面的，表示想要买 NFT 支持的人也都很多，看起来应该没什么问题了是吧？可是到了5月26号，也就是森里宣布推出 NFT 的两天后，另一位有68万订阅的香港 YouTuber Uncle Bob 在 IG 发现动和影片，批评森里的 NFT 计划。若果是有扎湿狗 YouTuber 去买那些 NFT 的时候， You know you are fucked。 Bob 叔不是说很有钱的人，但是我呢就永远不会投资一些戆鸠嘢嘅。唔鍾意听啊， quit 搵咗个 YouTube 咯。其实 Uncle Bob 也不是第一次发文批评 NFT 是假投资了，只是他这一次指名道姓的批评森里，加上因为他本身出了名是靠投资发财的，在投资方面有丰富的经验，所以他这一批评自然就引起了很大关注。森里影片底下马上就出现了引战的留言， Bob 在限动怼你们，看你们怎么化解了。什么时候回应 Uncle Bob， 快点应战吧。究竟网民是真心觉得森里的 NFT 有问题，还是只是看戏不嫌事大，就不得而知了。可是森里和 Creamy 就真的被严上了，讨论和留言区很快就出现了大量批评森里的声音。他们的理由是阿后 TV 是出了名的儿童频道，大部分观众都是心智未成熟的小朋友，这一点从过去森里办线下活动的影片看到很多来的都是国中小学生就能知道了。那这一次森里推出 NFT 无疑就是鼓励这些心智未成熟的小朋友参与高风险的加密货币投资。即使影片里面 Creamy 有提醒不同年龄层的观众，如果经济能力不许可，就千万别买他们的 NFT。 但是在教大家如何兑换加密货币的时候， Creamy 也提到了兑换加密货币没有年龄限制，低于一定金额也不需要身份认证，所以就被网民批评他们是诱导小朋友参与，负评和盗战术犹如滔滔江水，一发不可收拾。不过同时也有人批评挑起争端的 Uncle Bob 双重标准，质疑为什么跟他有交情的杜文泽出 NFT 的时候就不说话，反而森里出 NFT 就指名道姓的出剖批评。没所谓的，我们做人不是那么小气，没人讲下咯。面对群情汹涌，森里和 Creamy 在两天后发影片回应，也是少有森里在说图里闭上嘴的一支影片。影片里他们为自己没有解释清楚买卖 NFT 的风险和关于年龄限制的部分道歉，也答应会在之前的影片加上风险提示。
单从这支影片的点到赞数来看的话，虽然不满意的网民还是占大多数，但跟岩上初期比起来已经好了不少。网络上关于这次争议的po文也减少了，接下来要是冷处理的话，危机应该就能解除。可是之后森里和 Creamy 就真的完美示范了什么叫言多必失，多说多错了。6月1号晚上，森里 Creamy 开直播第二次回应这次的争议。直播里他们提到会用卖 NFT 所赚的部分盈利成立 NGO 帮助本土艺术创作和发展，还强调这是早有计划，不是为了洗白才做的。可是当网民进一步追问，才发现他们对成立 NGO 的细节一无所知，自然被网民质疑他们的动机只是为了洗白。而在网民提到他们鼓励小朋友买 NFT 的时候， Creamy 竟然拿出 YouTube 后台的年龄层数据，想要反驳自己频道的未成年观众其实并不多。周星星同学，你几多岁啊？18岁。先不说为了看片，每个小朋友在网络世界都会从8岁秒变18岁，每次线下活动来的大部分都是国小中学生，哪来的勇气说自己的未成年观众不多呢？而且直播当时森里曾经答应网民加上字幕后会再把直播影片公开，可是直播结束后他却一直把直播影片隐藏了起来。原本打算为事情降温的直播，因为各种前后矛盾反而让整个事情再次升温。那本来到目前为止争议都只是围绕着 NFT 的部分，但是借着发生的事情却直接导致森里跟 Creamy 诚信和人格破产，名副其实把公关灾难巨大化了。作为一个香港巨大化始祖，第一个想到的人。直播结束后没过几天，有网友就氪金当会员，然后潜入了森里 Creamy 的会员专属聊天室，当卧底把森里 Creamy 的对话截图流出。从截图里可以看到，他们认为是有人开多个分身账号恶意抹黑他们，说那些观众推订阅就当是话语。森里 Creamy 的经纪人也说黑粉们没见过钱，要吃树根等等。接着又有网民爆出森里卖的周边原来是找淘宝商家定制的，当然卖淘宝货并不是问题，只是 Aho TV 一直是打着支持香港本土作为卖点之一，不少人也都是冲着这一点来买森里的周边，现在却被爆出产品原来是 Made in China， 观众们对森里和 Creamy 的印象自然是大打折扣。 You wanna buy from China? That's great, buy from China。 在各种黑材料被爆出之后，两个人潜水了将近一个月，到7月9号才再次上传影片道歉。不过从影片的点到赞数来看，不满他们的人却不跌反升，而 Aho TV 的订阅数也从最高的52万大跌 11%， 截至我写稿的现在收盘价是 46.1 万。其实岩上初期就有很多观众留言想让我讲森里跟 Creamy 的事情了，只是当时事态还在发展，未免跟车太贴，拖到现在我才做这支影片。至于森里 Creamy 会不会从此就一蹶不振，还是能够像他自己唱的那样谷底反弹呢？那就要看他们能不能从这次的事件汲取教训了。好了，我下期，我们下期见，拜。